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咳嗽是呼吸道疾病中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由于气管、支气管黏膜或胸膜受炎症、异物、物理化学性刺激引起。反复咳嗽在临床上主要是因为气管、支气管黏膜受到病毒或者是细菌感染，特别是最近一段时间咳嗽的人特别多，不管是支原体还是肺炎，都是非常折磨人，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都咳个不停，特别是夜里整夜咳得睡不着觉，还要坐起来咳的那一种，也吃了好多种药，吃了各种偏方都不见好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好的方法，是一位老中医推荐的，喝一次就见效，让你一整晚都能够安稳的睡觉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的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块的生姜，生姜要选择老生姜。生姜它是一种常见的药膳食材，具有温阳、散寒、化痰、止咳的作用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的症状。生姜性温，具有疏散风寒、止咳的效果，对于风寒犯肺引起的咳嗽有特别好的治疗作用，特别是晚上咳，整晚咳的没有睡觉的，属于是风寒犯肺引起的咳嗽。常见的症状就是咳嗽、咳白稀痰，痰中夹有少许的泡沫，恶寒、发热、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咽喉痒、总想咳、舌苔发红、舌苔白等，这样的症状就特别适合去食用一些生姜啦。生姜被广泛认为具有消炎、抗微生物特性，这使得它成为一种被人们用来缓解咳嗽的天然选择。因为生姜中含有活性化合物，如姜酚和姜纳素，被认为具有镇痛和镇静的作用，有助于缓解喉咙痛和咳嗽。此外，生姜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，这些营养物质都有助于增强系统免疫，使身体更能够抵抗感染和炎症。生姜我们把它表面的泥土和细菌刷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，不需要去皮。生姜皮它是属于凉性的，生姜肉是热性的，这两者一起食用才能够中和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一个大蒜，大蒜需要5瓣左右。大蒜色白，入肺，性味辛温，可以除肺经，治风邪。而咳嗽可能是风邪未除的表现，所以咳嗽时吃大蒜，它是可以治喉咙痒、咳嗽的症状。用大蒜捣成泥，加入少许的冰糖和开水，冲上以后就可以很好的止咳化痰。蒸大蒜水也可以辅助治疗咳嗽，与气管炎、哮喘、肺结核。用大蒜敷脚心也可以缓解咳嗽，而且对于流鼻涕以及便血都有一定的疗效。但是不建议大家生吃大蒜，因为生的大蒜辛辣刺激，有可能会起到反作用，会导致咳嗽以及咽喉肿痛加重。建议吃熟的。大蒜之所以对咳嗽有一定的疗效，那是因为大蒜里面含有很多的维生素 C 和大蒜素，能够调节机体免疫力，激发人体的抗病能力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中医认为大蒜性味辛温，对于风寒咳嗽是有一定效果的，能够发散风寒，但是对于风热咳嗽的话，效果就不太明显。大蒜我们剥去蒜衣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几根葱，把葱衣给它剥干净。香葱是我们厨房里很重要的一味调味料，但是它也是一味中药材。葱白这个部位，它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，对人体健康有很多的益处。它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葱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 和矿物质、钙、磷等营养成分，
有助于提高人体免疫力和健康水平，能够促进消化。葱白中的挥发油和硫化物能够刺激胃液分泌，增加食欲，促进胃肠蠕动，有助消化，能起到防癌抗癌的作用。葱白中的大蒜素能够抗氧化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有助于抵御癌症的发生，能够降血脂。葱白中的硫化物和胆碱能够分解胆固醇和三酰甘油的含量，有助于预防心血管疾病。葱白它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，用来煮水喝，可以治疗风寒犯肺引起的咳嗽。风寒之邪引起的咳嗽表现为咳嗽、咳白痰、稀痰、恶寒无汗、鼻塞、流清鼻涕，晚上咳得无法入睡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葱白来泡水喝，可以宣散风寒之邪，可以舒缓咳嗽引起的炎症。此外，葱白水还具有很好的祛痰作用，可以促进呼吸道痰液的排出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对于支气管炎、哮喘等疾病引起的咳嗽，也能起到明显的治疗效果。葱白我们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，这个葱须也不需要去除，清洗干净控水捞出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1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生姜、大蒜、香葱都不需要煮太久，大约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然后关掉火，我们把它装入碗中，晾至50度左右，再加入1小勺的土蜂蜜。蜂蜜性温，它可以很好的减轻肺热、感冒引起的咳嗽症状，能达到清热、润燥、止咳的目的。如果出现咳嗽的症状时，我们也可以用蜂蜜泡水喝，适量的饮用能够促进咽喉部位以及呼吸道部位分泌粘液，能够降低气道的敏感度，促进咳嗽症状的好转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这个生姜、大蒜、葱白水一定要晾至温热的时候，再把蜂蜜水加进来，搅拌均匀就可以直接喝啦。这道汤对于缓解咳嗽，特别是晚上咳、风寒咳嗽、流鼻涕、喉咙痒、一直咳个不停、上气不接下气的时候，喝上一碗，真的是立竿见影的效果。如果您也在备受咳嗽的折磨，不如试一下这个方法，不仅没有副作用，而且效果非常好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